嗨，大家好！今天呢，我们因为整个 VR 室说要让它隔音效果好一点，所以想说要来装吸音棉。那我现在带大家看一下整个环境哦。我们把原本的那个贴我们工作室标志的地方啊，把它全部清掉，因为整个隔音棉大概会架在180公分的位置，所以说我们就是把这边整块我们会把它隔起来。那因为其实台湾很潮湿，我们在用消光黑做的时候啊，会有一点那个什么反白的现象，之前油漆反白的现象，这边都是。然后这个我们处理过3、4次了，反复处理，就会把它磨掉啊，再重漆啊，还是一样有跑出来。那可能真的不适合在一个比较密闭的空间，在台湾弄这个消光黑，可能我们这边也比较潮湿，所以才打算说，那就把它用那个吸音棉，然后来试。那现在大家听到的是还没有用吸音棉的声音。那我们等一下在用完吸音棉之后，我们会再录一段给大家听听看，看有没有什么不一样。因为基本上来说的话，现在的回声还蛮大声的，都有一个噔噔噔的音回来，就期待我们等一下弄完哦。看看哦，这个那个随摁万能喷胶，他说使用前要先摇一摇，喷头最准红点，喷洒约15公分的位置。好，我决定去外面先闻一下它的味道。Go。它是香的。我说香的好像很奇怪。好，我继续喷了。闻起来是香的，还好。相较之下的话，我觉得吸音棉比较臭，这个还比较香。好，我要把手把收起来，不然这2个快1万呢。那基本上大家看到这个位置，等一下贴就会直上嘛，因为贴大概比一个人高的位置啊。180公分，我想180公分高的也没几个。哦，大概是这样。来近一点，看得到吗？因为这边有那个杆子，就是那个音响的杆子，所以说可能这边会切一条线，然后把它这样子从这边切进去，然后把它直接看进去。这样子的话，它就可以略过这个地方看进去了。应该这样子的话会比较漂亮一点了。对，好，我们来施作。那因为施作的时候可能胶体什么那个，我就先暂不录影，然后等贴上去之后再来拍好了。好，等一下会啪之后就会贴不贴好了。好，1、2、3，贴好了。整个就是用那个水冷的喷胶，然后下去把它做贴合，还蛮黏的啦，容错率也蛮高的。就是你把它裁好贴好的话，就是把它放上去就好了。不会说很难贴啊，或是很需要很高深的技术性。那基本上我们就是整间把它这样子弄起来。所以听听看我这样子讲话，是不是有一点那个吸音的闷的感觉？对。好，那今天这个就介绍到这边啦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可以在影片下方帮我们按个订阅，或是上我们粉丝专页帮我们按个赞。每周的星期二、我们会放上一些心情好玩的生活影片或开箱影片。还有一些像这种疯子他在做的施工影片。那每周的3、5、6日呢，我们会固定放上3分钟介绍游戏影片，就是介绍一些 VR 相关的游戏。如果你对于这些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们，那我们会回复你哦。See you later， 拜拜。